好厉害哦，女驾驶哦。哎，老板上，我们最喜欢听的就是台湾国语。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离开的这个是玄光市码头玄光市码头呢，位于这座青龙山龙头的地方，所以呢这边有青龙取水这个名称啦。以前呢日月潭的水位还没有上升的时候，这一座青龙山，还有中间的小岛就叫珠子山，对面涵碧楼叫做黄龙山，三座山原本是连成一直线的。以前的日跟月呢是分开来，可以看得出日潭跟月潭的形状。现在呢，因为水位上升的关系，所以日月潭现在是属于半人工湖，是一蓄水池，最主要作为发电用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呢已经看不出日跟月的形状了。来，那日月潭呢这边是淡水，也有涨潮和退潮。最主要的原因是里面有发电厂的关系。这个白天发电的时候呢，水位会降1米1公尺到2公尺，就利用落差往下游发电。等到12点钟过后，大家在睡觉的时间，用电量比较小的时候，它又用剩余的电，又把水抽回日月潭来，抽到早上的10点钟是日月潭的含水位。白天发电，晚上又把水抽回来的，这呢才叫做抽蓄发电厂。那水呢没有100%的抽回来哦，会留个10%呢给下游的农民去作为灌溉，还有民生用水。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看一下船只的正前方，这边2栋像是建筑物的地方呢是发电厂，这个是台湾人自己所建造的，叫做明潭水利抽蓄发电厂。这个是一个隐藏式的，它是一个隐藏式的，由它山上的关系，所以整个基础放山里头，整座山是空着的，所以我们从外表看起来呢，就是小小的建筑物而已这条山下骹有过来足球场的大嘞，过来继续为你们介绍一下船只的正前方的这个小岛。这个早期的时候，它原本是一座山的。为什么这边叫做日月潭呢？早期的时候，日月潭是靠项羽淤积的雨水形成2个天然湖，一边的形状就比较圆。你们刚刚最早的出发那边就是日潭，这边呢是月潭的以形状命名，所以称它为日月潭。后来呢，就是因为日本人他来到这边要做发电厂的关系，这周围呢就堵了水坝，引水进来了，水位整个上升，所以前头这座山只剩下山顶头，现在才会称它为岛的。在日治时期的时候叫做玉岛，后来改名为光华岛。那以前呢，岛上有月下老人，每年的中秋节举办水上集体结婚。这个岛不巧在99年的时候碰到921大地震了，损坏得很严重。现在政府就花了经费整修这个岛，归还给少主的原住民，叫做拉鲁岛。手拉手的拉，鲁宾的鲁，拉鲁呢是少主的原住民土话最高的祖灵圣地。整个的岛呢，只剩下中间2棵树的地方才是哦，外围这个都是人工造的。来，坐在后面的小心了你们会失身的要喷水喽，船要来喽。有喷掉了，不要紧啦，咱中国人说遇水则发啦，这是加水不要紧啦等下要发财啦来看一下左手边有没有看到？你有在听不？倒手边这个岛就是以前的光华岛啦，只剩下2棵树的时候2棵树的地方才是岛啦。地动了，阮这人讲拉鲁拉豆啦，都甲出一粒仔囝的，就是这粒啦它地震的时候有下陷了3公尺哦，只剩下1公尺在盘面上。2棵树那个地方才是，外面这个都是人工造的浮排码头。现在只有少主人的7位女祭司，就是咱讲的迄巫婆啦。7个女祭司才会使登岛的，一般人袂使去的来，我们看一下白鹭要跑出来了哦，左手边有看到水内底无？白鹭那个是大理石雕的是白色的鹿，不是白鹭鸶哦。白鹭鸶。还有猫头鹰。猫头鹰是报喜鸟据说有猫头鹰飞到主人的屋前屋后，在屋顶上面叫的话，表示少主的妇人有人怀孕了，是来通知
支少族人又要多增加1名成员了哈。哎，刚长了回去，刚了高头赢他了，他肚子就长大了啦。他明明是说喝了酒就。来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船只的正。